今日最新闻，我们要带您来看，在东京奥运，中国跟美国在较劲角牌数的同时，现在海上，也就是军事，也要持续比划。美国的印太司令部呢，从8月2号开始进行了一个大规模的演习。那由于呢，参战的单位呢，一共横跨了17个时区，而且呢，美国军种也就横跨了这17个时区，所以呢，现在呢，也被称为是40年来最长的大规模军演。那主要演习的最大亮点呢，就是美国的核动力航母，也就是卡尔文森号也入列，而且呢将会跟 F-35C 逆踪战机等等的战机一起参演。那届时呢，除了美国会是把升级版的卡尔文森号端出来之外，另外还有包含像是你现在图卡上看到的澳洲，另外英国、日本也都会派船舰来参加。那对比刚刚提到的大规模演习，也就是 Large Scale Exercise， 也就是你现在目前图卡上看到的 LCE， 那2021，那这个呢 LCE 2021呢，其实中国也在前天对此做出了反应。中国怎么做出反应呢？他们说要展开为期五天的南海演习。那这个南海演习呢，它的范围也很广，是10万平方公里。那就在中国说要演习的时候呢，当然他们这个演习呢被解读成是要回应美方的军方，所以呢美方马上也有反制的动作。他们怎么做？他们已经派遣了这个舰艇来监视整个现在目前中国的演习到底是如何。那所以现在就有一个问题来了，中美又有动作了，所以台湾到底是不是危险了呢？美国智库詹姆斯顿基金会其实在上个月就有一份报告，是中国呢正在把民用的渡轮逐渐开始做一些改造。那它怎么个改造方法呢？就是它可以把它改造成运输离岸而且具有两栖作战功能的载具。那这个载具呢，主要就是要来弥补现在目前呢正规军的不足。那这个正规军的不足呢，事实上在去年八月的时候，解放军他们在靠近广东茂名市的两栖演习就被发现说，哎，中国这个远洋运输集团旗下的棒槌岛号，那这个棒槌岛号呢，其实就已经进入了演习当中，而且呢，它可以在离岸大概三到五公里的情况下不下锚，就直接开启船尾。那它还会自备波道来卸载车辆，所以整体来说呢，他们是更具威胁性了。也就是你现在目前图卡上看到的，这是富比士所给他们的评价。那同一时间呢，媒体也在打病毒的源头。CNN 呢，在昨天做了一个独家报道，他说呢，美国又有情报机构取得了中国武汉实验室的基因数据。那现在呢，美方正在研究，如果顺利的话呢，就可以揭开源头之谜。不过就在这个时候呢，新任的驻美大使在昨天推文了，说中美两国呢现在都有新的疫情出现，所以呢他们要怎么做。他就说呢，新的美国这个驻美大使叫做秦刚，就说那我们接下来不要再吵了，我们一起来找解决方案怎么样，看我们能不能在疫情上面做一些合作。那最后呢，就是刚刚跟你一开始提到的奥运，因为目前呢，现在中美两个国家的奖牌数，我们赶快带您看一下，名列一二名。在中国的部分呢，现在拿下了34金24银16铜，美国部分呢是30金35银27铜。但是现在目前美国呢，因为包含在田径项目当中呢，还有很多的奖牌还没有确定到底是镀银还是镀金。那前前后后如果大概算一下，9面奖牌还没有确定夺金。那如果说真的是以9面来算的话，他们将会在38金这个上面一较高下，看谁距离38金这个数字比较近，可以观察一下。那至于刚跟您提到的 CNN 这个独家报道要来追溯源头的报道，到底前因后果为何？我们一起来看看。Which has now spread to not only Beijing, Shanghai, but also Wuhan, the original epicenter of the global pandemic. 中国再度爆发新疫情，同时美国再咬中国就是疫情源头。Looking for genetic blueprints of viruses that are similar enough, that are close cousin enough to SARS-CoV-2 as we know it today.That they might be able to create, that scientists might be able to create a sort of genetic history of how the virus evolved. 根据美国 CNN 引述知情人士报道指出，美国情报机构获取大量来自中国武汉实验室的新冠病毒基因数据，目前正在进行研究。若分析成功，将有望揭开病毒起源，但一切困难重重。Computing power, they got to allocate the massive computers at the national labs to be able to process this huge swath of data. 除了数据量庞大，语言更令人头痛。They got to have specialists who are both the right kind of scientists, have the security clearance, and they have to speak Mandarin, and not just any Mandarin,
technical Mandarin. 面对美国，紧咬不放，中国也不甘示弱反击。对美国的国内的疫情，其实陷入到了一个恶性的这个循环当中。那不仅如此呢，美国还向境外在扩散病毒，妨碍了全球的抗疫努力。除了抨击美国才是病毒扩散国，中国官媒更表示， 2019年中国爆发疫情前，病毒早就在其他国家流窜，范围遍及日本、欧洲跟美国。美国等一些西方国家少数政客， 把新冠病毒溯源问题政治化，企图污名化中国，甚至还反控美国要求溯源调查马里兰州一处军事实验室，美中互咬调查疫情源头，更成了美中角力的新战场。三立新闻陈环报道。